您看错了，算了。哎，那个妈，我把那个桃子设计婚纱打开给您看，超漂亮的。我直接穿给妈看就完了。你试试，试试。你干嘛倒水？果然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妈，就桃子设计这婚纱，太棒了，绝对 number one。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下面将出现在您眼前的是美丽动人的桃子公主，有请。好看吗？不是怎么样吧？这漂亮吗？这裙子。你俩演戏呢吧？嗯。别跟我玩这套。你妈，我是干这个的。不是妈，您什么意思？ 你说什么呢？我问你们，你俩最近好吗？好着呢，我们俩。没什么事儿。没什么事儿，什么事儿都没有啊。没闹过。我跟你说，你们俩要有什么事儿，可不能瞒着妈。你别闹得满城风雨的，别人什么都知道了，就我像个大傻子似的。我妈。 我跟您说，我们俩什么事儿都没有。好着呢。您看啊，就是前两天他过生日，我带他去的海边，就他那朋友焦阳跟着去了。完了，我那哥们齐星带着他媳妇飘飘也去了。妈，我跟您说，那海边别提有多漂亮。我跟你说，超级美丽。我们俩都想好了，年底的时候就是带您一块儿去。蓝彩萍。蓝彩萍。 肯定的，不是吗？被人打了你，是吧？哎，不是妈，滚出去跟我混一次！哎，蓝彩萍，你凭什么别跟我们桃子离婚呢？你怎么那么阴险毒辣呢？你这你以前你还说我阴，你说咱俩到底谁阴呢？我们桃子怎么招着你惹着你了？你为了你们未未能够这如期举行婚礼，你也不能这么整啊！你还到处跟人家说去，你儿子到底什么心思你啊？你薛素梅啊！ 你怎么含血口喷人呢？啊！你们桃子离婚是我编的吗？太可笑了吧！他们离婚我编，他们就能离吗？这你把谁当傻子呀？再说我跟谁说了？我就是好心好意，我怕你着急，我就跟刘秀说了几句，怎么了？所以想在我身上我连说话的权利都没有了吗？你有权，你太有权了！但你分说什么呀？离婚的事能随便说吗？说你跟老团长离婚，你愿意吗？ 你别指手画脚的，以后不能这样，这样闹得伤天害理，知道吗？不能干，这我们都正好，你别说，桃子来了，桃子，嗯，你谁呀？啊，我老公果然蓝姨，哎，蓝姨啊，你好，就是那公务员是吧？桃子，你说你是不是要闹离婚？是不是有过这事儿？是我造谣吗？你妈一直跟我吵，说我在造谣，告诉他，告诉他。 没有，不是气头上是说过离婚来着，但闹着玩说的，都过去了，不是真的。有吧有吧，你说果然过去了。是这样，就当时是我不对，我跟桃子闹点别扭，把她气着了。完了，她就气急了，就说了一句离婚，后来和好，其实就是闹别扭，听着没有？闹别扭，我还跟你说，首先。 不能离婚，二更不能跟桃子闹别扭，桃子这么好的姑娘，你要欺负她，我都跟你急了，你知道了吗？哎呀，你哎，我跟你说的没好，来，你姐，今天脑子终于就是这会儿对了，行了，还向着你去了，我对对，我跟你妈吵晕了，赶紧回去吧，好吧，没事咱们聊了，好吧，好吧，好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哎，不是，怎么？哎，等一会儿，等会儿别走，不走不走不走，我终于明白了，薛素梅，你跑我这儿吵了大半天，你什么意思？ 你就是想把我头吵晕，让我觉得我理亏，是不是？然后我就会傻乎乎的把我们家婚礼让给你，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没门儿！我们魏魏的婚礼必须如期举行。哎呦。
哎呀，我跟你讲，你别当着我俩孩子来败坏我。什么叫我没事跑你家吵来？我跟你讲，你听妈，不是，哎呀，宝贝儿，宝贝儿，你听妈，你解释解释，为什么我今天来，是因为他在外边编排说你们俩离婚了，马上就要结婚了，凭什么说他离婚？就为这个我来的，你知道吗？另外一个，我还要告诉你，都说了什么编排啊？不说啊，不是，我再告诉你，那酒店是我订的，我先订的。兰姨，我再跟您掰一下概念啊。啊，行。闹别扭和离婚是两个概念。就我跟桃子很幸福。闹行，那就好，我相当幸福。谢谢兰姨。来，都站起来，你去等啊。兰姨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桃子。啊，我这走。兰姨，打扰了啊！打扰了啊，兰姨。就是不能那个。整个是一个更年期。我吵不过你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别栽上我们家来了。薛素梅，薛大姐，你真行，可怕。对，你俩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到底有没有离婚这一说啊？这怎么的就到他耳朵里去了呢？就是妈，我们俩就闹着玩啊，闹着玩完了，那他就顺嘴就秃噜出一句来。闹着玩能秃噜这个吗？你秃噜点别的，以后再闹着玩说我爱你，我喜欢你，行不行啊？闹着玩说离婚呢，真有意思。我跟你讲，今后坚决不能说这。我跟你爸俩过了那么多年，我说实在的，有时候真是也生气，也别扭，但是关键时刻，他必须把嘴闭住。那离婚能随便说呢？多伤感情啊，是不是啊？以后再必须说，听见没有？妈，这事赖我，我招他的。看人家果然，我跟你讲，这态度特别好，是吧？知道自己不应该，是不是找？我不应该。刚才你不错，刚才真的那行，话跟上了，跟上话，而且跟的特别准，特好，一下子就没词儿了。是，你看这个，笨啊，这关键时刻就完了。他那个挤得我的时候也挺顺溜的。不是，妈，那说点那个重要的事儿啊，咱们这场地的事儿，我们可真的是找不着合适的场地了。你说就这会儿了，我们这边外面那边请柬都发出去了，再改也挺不合适的。我就说，要不然就一块儿，您看您跟那个兰姨，你们宾客都是剧团的老同事，都差不多，还省事儿，一块儿办是吧？亏你想得出，怎么可能一块儿办呢？哪有这样事儿呢？你听说过两家一块儿办婚礼去吗？那得啥关系是吧？这不可能的事儿。我跟你说，你兰姨，她绝对是一千个一万个愿意。那咱不行啊！我跟你讲，在这场地问题上，她坚决不能让步，绝对不能。听见没有？那个妈，我说实话，我今天我是第一次见着兰姨，您跟她往那一站，我这个我说句实在话啊，就明显那个气质啊。各方面都不如你，是吧？真是不行。那当然了，我想他几十年，你知道吗？他就跟我较着劲，他想赢我，他就没赢我。所以他闺女这事儿，他想翻身，想跟我平起平坐，那更不可能了。我跟您说，妈，为什么您看我就是我跟桃子，我们俩觉得说在一块儿办？您看兰姨，他是不是跟您同事这么多年，一直都想骑在您头上？对呢。您看哈，到这个结婚庆典那一天。您肯定穿得特漂亮，对吧？这兰姨呢，肯定也不能差了。但是她就再怎么穿衣服，气质就差着呢。您穿着衣服往那一站，那就是皇太后，她也就是一个贵妃，还是撑死了的那种贵妃。另外呢，妈，你看桃子，穿上白洁白的婚纱，那就是公主，是吧？另外魏巍穿上婚纱，那撑死了也就是一个。县官家小姐，那气质就她差的不是一星半点儿。不，还你跟这李逵，我当然你个儿是没人高了，但是咱内秀啊，咱内心充满智慧。对，李逵就是我聪明睿智，那四肢发达就也能把他给比没。对，肯定。所以说妈，我就觉得正好在那样一个平台，咱们这个全方位的展示一下，一下从心理上，从各个方面，严重的。打击一下兰姨，其实他觉得在一块儿办好像怎么着，其实他吃亏。另外妈，我跟你说，就那场地呀、啊，就我跟桃子知道，那场地那都是我朋友我哥们儿，对咱们家肯定是照顾，
他们家也就是陪着他，所以我觉得一块办就挺好。那还是不行。不用，咱不用陪衬，咱自己你知道，咱就本身咱就抬柱子。另外，你听说过要分开办，你分开办，你说剧团那些老同事，这都凑不齐呀。是，你有到咱们这儿来的，就有去那边。那万一那边要去的多，我是说万一啊，妈，我说万一。我跟你讲，这个事儿是没有万一的，不可能去他那，那这不明显，咱摆着他不可能，就会也许会，你说这个的那是有这个问题，就是也许会一星半个的哈，对，到他那去了，那个那也不行。我跟你说这事儿哈，弊绝对是大于利，这真不行。另外，你听说过 A B 角同台这个道理吗？没有啊。是吧？他这肯定是想借这事在老同事、老朋友面前他翻个身。但咱绝对这是咱原则的事儿。你妈是心里有谱的，这是绝对不可以的。另外一个，你妈那也不行啊。就你妈那么强势的人，她能同意？就我同意，她也不能，那绝对不可能的。所以这事儿就不说了，打住，咱赶紧回家吧，走吧，半天。但是我爸，你爸能做得了你妈主吗？我爸也没多大用。哎呀，你说吧，就说简单点办，就不听，就非得要大办，就弄出现在这样。因为这请柬都发出去了，改地址啊，换时间呢，根本就不可能。我妈跟兰姨闹成现在这样，这回头您妈我婆婆再参与进来，哎呀，我想着我头都大，怎么办呢？别说了，哎呦哎呦哎呦！那你想想办法呀，你快想想办法。哎，嘿，我跟你说，想把这件事情给解决了，把三方利益都平衡了，只有一个人出面能解决。谁呀？李叔。李叔。你看啊，李叔是你兰姨的亲家是吧？嗯，是咱孩子果实他姥姥的男朋友，跟我爸又哥们儿，我妈又非常尊重他，所以说李叔的发言对三方利益的平衡能够起到决定性的作用。哎呀，你聪明啊你！聪明吧？哎，快打电话给李叔，快！来，走一个，嗯。这酒不错。嗯。哎，你们也别光顾着喝啊，亲家。嗯。今天专门把我们俩约出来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也没什么大事儿，就随便聊聊嘛。我猜是素梅让你来跟我们说点什么事儿吧。嘿，你简直太厉害了。秀才不出门，便知天下事。没等我张口，什么都知道啊！你了，素梅是不是让你来劝说我们，让我们把婚礼现场让给他？您别张这个嘴，我不同意，我不可能同意。行了，妹子，不看僧面看佛面，你全当就看我的面子，好不好？这面子怎么那么大呀？那。哎，你说是不是蓝才平派你来的？有，我一个人事局大局长，他派我就来，我听他使唤呢。你不想一想，你素梅啊，完全想通了。他是这么说的，他说两家的婚礼摆一块儿办，那喜上加喜啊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这我这儿也这么想的。为什么两家的婚礼能在一块儿办？这说明什么？缘分。对，没错。哎，我当时就觉得哈，这是一个没有办法中的最好的办法。行了，当时什么呀？啊，他薛素梅想通了，他说要一起办，那我们就得一起办。凭什么我蓝彩萍要听他薛素梅的呢？我不同意，我绝对不同意，不可能。你看我们家李逵啊，就为这个婚礼场地啊，闹得好，一夜都没睡好觉了。那个孩子啊，打小就心思很重，我看我心里啊真心疼。
你何尝不是？那桃子也好，果然也好，他们也愿意真。哎呀，行了，李大哥，你别说车轱辘话，你这话说了多半天了，就听你说这个。别的别的，婚姻是一辈子的大事儿，魏魏是我们俩的心头肉，魏魏的婚礼必须大办啊，两家一起办，我认为太丢人。哎，彩萍，咱好好分析分析啊。你看啊，这请柬呢早就发出去了，啊，这场地和时间也不好改了，咱们亲家亲自来说了这么多的话，哎，那不都为了解决问题吗？你就说啊，咱们把请柬全都挨家挨户发出去了，你再挨家挨户收回来，再挨家挨户发出去，你累不累啊？我不累，我乐意。要不咱们就这么着，重新发，重新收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不怕累。你说咱们魏魏和李奎俩往那儿那么一站，整个一对金童玉女啊，尤其咱们魏魏啊，洁白的婚纱那么一穿，你别说两对了，你就十对、八对、百八十对往那一站，谁能比得了咱们魏魏？你还不一块办？你还真……我妹子呢，是个通情达理的人，识大体，顾大局。行了，你别给我戴高帽了。不不不不，这是我的真实想法。哎，我还有一个想法呢，你看啊，等子女们呢把这个婚礼办完以后啊，你把你亲家两口子叫上，我把我亲家两口子叫上，啊，还有那个，咱们一块儿呢到外地去旅游一下，彻底的放松一把，行不行？到国外，咱上那新马泰。行，我都没去过。行。好不好？行，哎呀，太好了，李大哥。行，但是叫那么多人干嘛呀？叫那么多人就没意思了。人多他热闹啊。热闹什么呀？你要是把蓝彩萍弄去了，还热闹呢。就是剩下跟我闹了。那既然素梅已经服软了，是吧？认输了，赔礼道歉了。嗯，我呢也看在亲家您的面子上，那要一起办就一起办吧。我跟你讲，李大哥。今天我把这话跟你说前边啊，你回去转告他，婚礼的时候他要再跟我这过不去哈，我真的我绝对我不让着他，这回我绝对也跟他过不去，好不好？这事儿包在我身上了，怎么样？嘿，我一块石头落地了。喝酒，走一个，带上我。哎，好嘞，来来来，有吗？李奎和魏魏啊，约着在医院做检查，来不了了。是是，我就代表小两口，以茶代酒，敬敬大家。首先敬的是这个缘分，自家的这个缘分。对对对，来来来，哎，好叔，来来来来来，哎，不对了啊，什么四家子了？怎么孩子们一结婚，那是两家子了？可不是嘛，一结婚不就？两家子是啊，其实都是一家子，一大家子是吧，桃子？一家子啊，是，可不是吗？我跟魏魏，我们俩发小，那个从小一块长大的好姐妹。然后我爸那个李叔，老朋友蓝一好，是我妈那个几十年的老同事啊。完了，您看李叔就是您跟我妈是吧，就那么投缘，那么聊得来。这不就是一大家子吗？是吧？大家庭是吧？要不怎么说年轻人呢？你看人家俩就能一步到位，真是一家子。那咱就一家子不说两家子的话了，好吧？我这两天就一直在琢磨这么一个事儿。你说，果然桃子他们的婚礼。哪一天办，在哪儿办，跟我们说过吗？没有吧。哎，我们李奎和魏魏的跟他们说过吗？也没有啊。他怎么就那么巧，10月8号凤凰大酒店。你说这个用巧合他能说明问题吗？不能。这就叫缘分。太缘分了。缘分呢？对。哎，你说这么大的缘分，两家子在不在一块儿办，那恐怕根本不行了，同志们，你们说是吧？
哎，三位妈妈，我说是不是这么个理儿啊？啊，兰芝，你老大带头发个言嘛。哎呀，我也没什么好说的了。我觉得这真是喜上加喜。这两家人在一起办婚礼呀、啊，比一家人热闹还开心，是不是啊？就是这有一个问题啊，两家在一起办婚礼，那必须得协调好，要不然的话，就怕出点什么岔子哈。亲家母说的特别好，真的。这么说吧，这个。两家婚礼现在已经决定哈、啊，这一块办了，我也就不说什么了，顾全大局嘛，是不是啊？那个，对你刚才就这句话，别出岔子，千万别出什么幺蛾子，是不是？哎，哎呀，干嘛呀？怎么了？啊啊！那个什么，我觉得吧，有些事情不能笼统的说，是吧？得具体一点，什么程序啦，什么前后啊，顺序了什么，这些得把它定下来，要不然会乱的。你比如说吧，这新人们出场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小两口一出来，什么一拜旗，当当，是吧？出来了。然后呢，那个双方父母一说一拜旗也出来了，但是发言，代表发言，这个没法一拜旗。开口是吧？所以这个就得把它说清楚，到底是谁先，谁后，定下来。我的意思就这个啊。要不我说两句。老团长啊，那我代表我们家我说两句啊。啊，说两句吧。哎哎，我觉得吧，素梅说的特别好，哎，跟我想的一模一样。你看，咱们今天之所以坐到一起。就是希望呢，把这婚礼办得特别喜庆。嗯，可你怎么喜庆呢？这个细节就特别重要了。你看刚才素梅说的一拜旗，那一拜旗你也有个顺序啊。还有刚才你说没补充到那个伴郎啊、伴娘啊，这一大堆问题，我觉得最好吧，就像咱们当时在团里那样，咱们彩排一遍，哎，这样可能就能成功。另外呢，我还要跟大家汇报一件事儿。我们家魏魏怀孕了，医生跟我们说呀、啊，可能是个儿子，我们老团长要抱孙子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婚礼现场肯定时间挺长的，也挺乱的。是否能够在考虑细节的时候多想一想我们家魏魏他的身体状况啊，多为他考虑考虑啊。毕竟这个有孕在身的人的身体状况和没有怀孕的那是不可能一样的。差不多了啊。素梅，姐姐，你们觉得怎么样啊？那个什么啊，亲家母啊。我觉得魏魏这个身体啊，应该不成什么问题啊，就是婚礼那天咱们稍加注意就行了嘛。至于啊，这个答谢词谁先讲谁后讲，这个我跟老果是行家，我们最有发言权了。你说开场戏好吗？嘿，我倒觉得压轴戏好，大轴什么叫大轴呢？对，那角儿都是后出来，对吧？谁先谁后无所谓。那我们说的对，说的对。哎，彩萍，你看魏魏这事儿啊，没那么复杂，是吧？到时候咱们注点意就是了。今天呢，约大家喝个茶聚一聚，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为他们两对小家伙们这个婚礼。办得圆圆满满，红红火火啊！为两对孩子的婚礼圆满成功，咱们再喝上一杯！来来来来来，好好，哎，王姨，嗯，好好好，来，素梅，咱们今天碰头基本上就是这一个内容吧，还有没有其他的事情？好像没了啊。那好，素梅，那我得先走了。是这样，亲家，李逵和魏魏不上医院检查了吗？他们检查完第一时间回来跟我报告喜讯啊。而且呢，我专门啊让老家给带了一只老母鸡，我打算给他放点红枣、枸杞、桂圆，给他熬点汤，然后让孩子好好补补身体。
要不亲家，你跟我一起走吧。啊，那恐怕是必须的了，我得知道个结果嘛，是吧？那我们就先走了。那好，那好，那个桃子、果园、阿姨祝福你们了啊、哦！谢谢阿姨。咱们走到哪里？果园，加油！加油！你们坐，我们走了。坐。哎，兰芝，阿姨好好。哎，李猴你慢走啊，我们俩就不送了啊。哎，加油！好，好好喝茶啊。我们俩一定会加油的，妈爸，妈，是吧？桃子，是你得加油吧？我一直挺加油的。对，一直都加油呢，妈爸，就我们俩一直都加着呢，没闲着。你们是得加油了，赶紧把孩子给怀上啊！你看看，刚才把他牛的，还回家炖老母鸡，是谁没吃过老母鸡似的？听辣了姑叫还不种庄稼了，甭听他了，咱们按照咱们自己的节奏走，这不是着急的事儿，慢工出细活，只要功夫深，铁杵磨成绣花针，是不亲家？不是怀个孩子至于那么牛吗？你看你兰姨说那话多难听啊！这看着我让我加油加油，什么意思？还好像我不灵似的。我这话就不能深琢磨，我这一越琢磨，我这心里越别扭。你看当时给妈气的，谁能给妈气哑巴了？不是，哎，老婆，哎，我觉着吧，昨天你看在海南我给你过生日的时候，对吧？咱俩都折腾成那样了，我觉得怎么着都怀上了。明天我陪医院查查去啊！不用查，我现在没到7天呢，查也查不出来。行了，别愁眉苦脸的了啊！大不了法国我不去了，咱慢慢来，行不行？慢慢来也是慢慢来，不是他得，但是那兰姨说那话，加油加油加油，真不好听啊！我跟你说。你行啊，那魏魏能怀上孕多不容易呀、啊！你就让这兰姨牛一回。不是，是啊，你看人魏魏的，这都怀上了，你看人那肚子，你看你那肚子，你。我是说我那肚子。加油，果然。别聊加油，别聊加油这事。加油！别聊加油这事。先嫁吧啊，下个月再说。真的，老婆，我觉得在海南的时候应该是怀上了。你看当时吧，当时我一下我把你抓进屋里了。把你屋里巨乌糟的这块割的，是吧？割腾完之后，然后去床。欢迎您加入我们的团队，荣幸之至。这次呢，徐总调动的太突然了，公司人力资源部总监的位置暂时还没有确定下来，所以呢，今天由我先跟您谈一下。好，你看，这是我们公司的聘用合同。你看一下，要是有什么问题，咱们随时都可以协商的。好的。还有这个，这是编辑部做的选题策划案，我看了一下，挺有意思的。有的同事提议要去北极拍北极熊，还有的人说去非洲草原拍棕狮，还有的要去亚马逊拍雨林呢。后面还有好多呢，你可以回去慢慢看。要是看到感兴趣的呢，正好你就准备一下。等这个合同的事情一敲定，公司编辑部的人呢，立马会跟你详谈这个拍摄的问题。好的。哦，对了，我们还会有一位户外求生专家孙老师，他会跟您和另外一位刚入职的这个摄影师呢，教授一些野外拍摄动物的户外求生技巧。没问题。哎，我能问一下是哪位孙老师吗？就是那个孙空辉老师。哎呦，是吗？啊。看来您对他也有了解，非常了解。你知道这个孙老师拍的黑猩猩吗？我跟您说啊，我不瞒您，我看咱们环球地理第一本杂志，
这话说是在十三四年前了，看的那个作品就是孙老师的作品。我不瞒你，我觉得孙老师拍这黑猩猩拍的真是太棒了，能够和黑猩猩同吃同住三年。对对对，我觉得孙老师那不像是在拍黑猩猩，就像是在讲述老百姓自己的故事。我觉得这个孙老师就是我的偶像。那太好了。我不瞒您，我这个马上想想能够和孙老师面对面的在一起交谈，我觉得非常荣幸。哎，这个孙老师怎么又成野外这个求生专家了？哦，是这样的。就在那次拍摄计划将要结束的时候呢，这个猩猩群的头领去世了，剩下的几只成年黑猩猩呢，为了争夺这个首领的位置就打起来了，好像引起了一场不小的纷争。这个孙老师呢，他没有来得及及时撤离，这两条腿就不幸光荣退休了，还有一只眼睛，所以呢，现在就做了野外求生的专家。见了面您可以跟他好好聊一聊。哦，对了，不过我得提醒你一下，这个孙老师脾气好像不小，经常没有缘由的发火。但是你也不用太担心，在这个工作经验方面，孙老师还是很丰富的。啊，那是那是。尤其是野外求生。对对，一般死里逃生的都有经验。您就好好的向他取取经，肯定会对您的拍摄有很大帮助的。待会儿咱俩在外面吃，我一会儿开车接你去啊。嗯，好。一会儿见。你干嘛掉在这儿啊？因为这个地方是咱俩第一次认识的地方。不是有重要的事要跟我说吗？你先说，你说完了，我也有重要的事要跟你说。那老婆你先说呗。老公你先说。先说吧。你先说。环球地理决定聘用我。哎呀，老公你太棒了，你恭喜你。但是老婆，现在我想告诉你我的决定。我打算放弃。你为什么呀？因为我在那儿已经展示了我的专业技能，证明了我有这方面的才华，这对我来说就全都够了。老婆，如果说我在不认识你之前，我能够获得这样的一份工作，我就毫不犹豫、义无反顾的就去了。但是现在不一样。你现在是我的妻子，是我心爱的人，所以我的主意改了，想法变了。其实呢，我也认真的琢磨了一下，做一个野外摄影师这工作挺危险的。你说万一我到了非洲拍狮子，我一不留神那狮子就把我胳膊腿咬掉了，我再一不留神那黑猩猩就给我眼睛挠瞎了，在北极被北极熊做扁了，那得多惨啊。老婆，并不是因为我害怕，我胆子小。我突然发现我的生命，我的眼睛，我的鼻子，我的胳膊，我的腿，不再属于我一个人。它属于你，也属于我们未来的孩子果实。我坚决不能让你们娘俩担惊受怕。我坚决不能让你们母子冒这样的风险。
我也决定了。无论我这个月还没还上，我都不去法国了。为什么？虽然去法国学设计是我一直的梦想，但是我最近就一直都在想这个事儿。你说我要真的怀上了，那我就要成为一个妈妈了，我肯定不想错过我孩子成长的每一个瞬间的。哎，我真的特别难想象，我把小果实生下以后，我就不管他了，我自己跑到一个万里之外的陌生城市，我心里不会踏实的。我特别肯定地告诉我自己，我觉得没有你们两个在我的身边，我不会感到幸福的。我很感动。我说，这位姑娘，麻烦你把车挪挪长点。你凭什么安排我呀？我挪不挪车跟你有半毛钱关系吗？不是，当然有关系了。你要不挪车，我怎么拿鞋呀？你要不占我车位，我能把车停那儿吗？我可没跟你说我让你等会儿。那你也等会儿吧，没工夫给你挪车，我这忙着呢。果然是你，果然是我，果然是你，果然是我。宝宝，我爱你，我也爱你。是王经理啊，你好，我是蓝彩萍。啊，蓝姨你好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忘了，就是我们家那个蛋糕订的是几层啊？您订的蛋糕是四层的。四层，哦，挺好的。那个薛素梅、薛姨他们家那蛋糕是几层啊？四层，妈呀！这数不好，四不不喜欢。那个最高能做到几层啊？哦，只有六层，那你就给我加六层行吧？六好，王经理，六六大顺，六六吉祥，太好了太好了，我就要六层。谢谢谢谢，哎，小王你真好。我跟你说哈，那个多出来那两层的钱呢，我会单独付的，你放心。我跟你说，你一定把我们家这个弄到六层，你明白没有？我跟你说，你就暗中交代一下行了，就别跟人家说，好不好？哎，好好好，再见啊，拜拜，拜拜。媳妇。哎，李叔，还没休息啊？啊，我给这孩子尿垫子洗洗，怕明天干不了，不够用了。需要帮忙吗？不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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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您早休息啊。哎，谁生我了？哎呀，这小玩意儿真招人喜欢。哎呦，大爷。那个婚庆公司那边都办妥了，嗯，那都妥妥的了。嗯，就是蓝彩萍这个，怎么都甩不掉。你说他就像粘身上了似的。哎呀，人家都劝我让我让一步，就再坚持吧，就好像咱都太不近人情了。但是我心里特别扭，你知道吗？太别扭了。你说这老了，因为。姑娘的事跟他同台去了。